啊，咳嗽啊，啊，智能飞行模，快速啊，往下降啊，往下降的过程当中，好像吞了好多空气似的，空气密度越来越大，好像空气吞下去了，啊，环境急剧的变化。啊，是智能飞行我都来不及适应了，就这转地球啊，这本地球啊要解决，早就安排好的那些任务，好，知道了，